超高龄社会来临，老弱壮群所拄到的各种困境，要安怎一一来解决呢？青银共居这个政策，强调会当互少年人省厝税，老大人伫日常生活有人陪伴。荷兰伫2012年开始实行这个做法，少年学生透过以工换宿陪伴老人免厝税。台北市政府伫2018年以阳明老人公寓为示范，招募附近文化大学的学生去住，嘛开始青银共居这个政策。其他县市嘛未少老人安养中心甲社会主体是采取这款共生的模式。青银共居是毋是有理想甲现实的落差？这项跨世代的居住的政策，伫台湾到底会通还未通？继续来探讨。总会跑出6个翅膀。知道有一个青银共居，像一个大家庭一样。长辈都跟你打招呼，哦，你这样煮太少了，给我菜，很暖心。延缓老化最好的处方就是社交。台湾的困境是因为大家还没有抓到青银共居的核心意义啦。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以推行的工作，彼此之间要不容忍。咱今日来讲啊，行行哦。哎啦，来运动。来开讲安尼。看看的吼。哎。来文化大学啊，行行嘛吼。声声句句拢是甜蜜的欢呼。9月2日，李阿公对伊的另外一半，为2022年起住入台北市阳明老人公寓。阮来遮就是讲，当时孙家厝较细间，大家咧考虑讲，咱无阮2楼来去做外口租厝，外口租厝呢，2楼无人要做咱啊。等我说恁遮结伙啊，恁遮结伙啊，卖啦，哎啦，哦，我讲啊，你认得啦。因为年岁较大，因总是租无厝，嘛烦恼讲，一旦伫厝内发生意外，会有安全上的顾虑。因拄到的困难，其实嘛拢是银发族这老大人伫居住上必须面对的难题。所以阮今日就讲无。来找看吼，较适合的，互恁2楼。哎呀，山顶啊，敢若收养的。这是会使讲静养的所在啦。今日菜种了安怎？即摆菜园啊，即阵爱是较寒，菜种袂起来，所以讲爱后个月开始就搁种菠萝菜，那个竹子香啦，挂菜嘛有啦，哦，即摆才来吼，爱开始种。种菜是李阿公的兴趣，若手工艺是李阿嬷入去公寓了后，才找到另外一种生活寄托。这拢我家己做。你做的哦？这嘛是少年人教你做的，还是？拢文化大学的同学，小朋友。伊的生活中有无同的视觉甲美感，这是未少住民意想未到的成果。我小孩子在澳洲，可是这个因为他们有家庭啊，我想说也不要去跟他们打扰。找房子年纪越大也不好找，对啊。然后你如果说你出了事情也没有人照顾，可是我如果在这边有这么多人，然后这边要管理很好。我觉得很不错，而且大家都像一个大家庭一样。知道有一个青银共居，但是我不知道那个学生是文化大学。我进来以后，他们教的时候，后来我才知道。上课时间一个到，这阿公阿嬷陆续行入教室。教室内底老师尤杰嘛住伫公寓内，伊的身份是大学生，嘛是青银共居的成员。好，那我看到我们桌上是不是有2根一样颜色的毛毛的东西？4个角角。4个角角才对。对，好，还要扭紧，好，把它飞一飞，翅膀就掉了。这个4个角嘛，这个4个角呢。一群白头毛学生拍拼要加快镜头的速度，想要对上这位厝边老师的口令。只会有4个翅膀哦，怎么会跑出6个翅膀呢？等一下哦。一群文化大学的学生拢住伫阳明老人公寓以工换大，甲这时代的关系是厝边，也不互动，阁真成马顺啊。1、2、3，有吗？
前住在学校宿舍嘛，然后学校宿舍其实都是同学，然后我们都不太会有互动，可能就是走廊走过啊，然后就是看一下就这样。住这边的话就是很常就是长辈都跟你打招呼说，哎嗨，早安、午安、晚安。很常他们都会给我菜，就是他们有时候你这样煮太少了，或者是你都没有吃菜，然后就会送他们自己的菜给我，就觉得很暖心。我们做的服务形式其实蛮多元的，就是基本上任何方式的服务都可以。像是我自己是比较偏向办活动。除了动态课程，两位大学生老师也详细为这个有回厝边设计生活杂志。就是我们有特别做成大字版的杂志，就是配合长者的有可能会出现的视力的问题，所以才会把它放大，包含图片也会变多，然后字变少。当他看到他自己的照片在上面的时候，也会觉得很开心。租金这边是怎么算？可以帮我们分享？租金的话是一个理论上一间房间是6000块，然后因为是2个人住，1个人3000。公寓提供4个房间，总共有8名额和青年的住户。目前大入来人数有4个，18岁东凯豪嘛是其中之一。伊甲80岁罗阿公时常拍乒乓伫对决，因以球会友，是厝边嘛是忘年之交。刚好我们那个糖糖啊，他来这边以后呢，他喜欢打桌球嘛，而且打得不错啊。那现在等于是我们的教练一样啊。自己是孤家寡人一个嘛，所以我在下面有时候就觉得会比较孤单一点。想了这边朋友可以交一些朋友，比较多伙伴嘛，所以就搬上来住了。然后接不错，除了做陪伴的角色之外，我也充到一点教练的角色。长辈就很喜欢去跟我们了解他的生活啊、人生经验这样子，我也是挺乐意去听他们分享这些的，有很多这样不一样的体验啊。先摆上来，等一下再排没关系。颜色排在一起哦。生活中加添真济手甲脑并用的机会，除了流汗拍乒乓，伊嘛会比俄罗斯麻将。有啊。好，那就不用摸了。年会明显差遮济，可能的时代甲在学的学生日常密切的互动，这是公务生活的写照。很好玩，所以在那里玩那个动脑筋，有时候组合啊，怎么组啊？有时候动了脑筋，就是没有办法想出来有时候他们互相帮忙说你这个可以排那个排到哪里去就学习到了。桌游是一个互动的媒介，因为其实你突然要我去跟他聊天，我也不知道讲什么。但是就有一个桌游的这个环境，大家其实就是专注在同一件事情上面，那其实就不用特别去想话题，就专注在游戏上。那在互动的过程中，也渐渐知道说他的个性，他的怎么跟他互动。跟在家里你跟儿孙的相处是不一样的。这边的学生是他们也想跟爷爷奶奶经过生活上的互动的了解之后，了解老一辈的人的想法。延缓老化最好的处方就是社交，大家一直在讲世代共融可是共融如果你没有真正这个就是在生活的环境里能够近距离的接触，其实是很难共融的。那我觉得经营共居这件事情其实应该是可以更开阔，然后不限制场域，甚至于有更多的机会可以让更年轻一代的可以进入这个比较多的这种老人的领域去做一些服务学习。那目前国内它确实有几种模式那像比如说台北市的阳明老人公寓，它的模式比较偏向想要去强化所谓的高龄者更理解年轻人的思维，年轻人更理解高龄者，有点像世代共融一体。那第二个可能要解决可能像文化大学附近的年轻人，他未来可能想要走老人的行业，可是他可能附近也有租屋困难，怎么样来做是这个叫做以工换宿的概念。荷兰的安养中心在2013年展开学生入住的计划，
青年学生会使完全免费入去住，交换的条件是每个月上无爱用30点钟做好厝边。伫美国克利夫兰的安养中心，即是伫2019年发起跨世代共居计划，和音乐学院的硕士生免费入去住，交换的条件就是必须定期举行个人的独奏加周末的音乐会。这个日本嘛透过非营利组织的 Home Share 计划，伫大学生上济东京文京区。牵独居老大人甲青年学生以免费也是较少的租金，促成青银共居。那媒合的话，就是有点像房东跟房客的概念，但它又不是纯粹的纯房东跟房客，而是在它可能在房客的租金酌量少一点，但事实上它会提供部分的照顾资源。73岁柯阿嬷一个人住伫10坪套房，生活起居伊总是亲身去做。像我通常都是中午做饭做菜，晚上就是把中午剩下的热一热吃。画图是柯阿嬷少年时阵的兴趣，一直到踏入社会主体了后，伊发现了画图世界另外一片新天地。我年轻就很喜欢画画，但是因为没有时间，只剩一个人的话，比较有时间去呈现自己喜欢的事情。我们在空间规划上，从一开始的这个家户形态，然后进展到央北，它是每一户都是套房形态。我们有发现说，其实还是要有一些引发大家可以进到公共空间的一个诱因啊，引导大家出来跟其他人交流。但是也有发现说，其实这样子对某些人来讲，可能也有一些困扰，所以我们其实一直都有在做空间规划上的改善。伫新店的这栋社会主体落实青银共居的时间，到目前为止已经有5栋。伫1070户内底，聚会人占2成，80%是青壮年的族群。少年人想要住伫这，必须就要留口啊，也是直接提出经济计划。我一直很想分享蔬果的重要性，那我们也自己也因为这样子喝得到很多的快乐，还有持续的来参加。那我们就是想延续，就一直在讲的蔬果天使，一定要跟大家讲蔬果的重要性。问题是，这个少年住户提供服务是甲老大人安怎食才会更加健康？今天在这里的这样子的活动，那跟大家的互动，还有看到每个人的回馈。那你会觉得有这个动力继续做下去，有效益的去提升整体健康力。那对于是说全龄共居这样子的方式，我觉得是可行啦。种子户的话进来社宅就是其实不外乎就是你能对这个社宅你能回馈一些什么？这样子好的一个活动可以循环下去。那但是因为我们社会住宅给这个一般户的租期最长是6年，也就是说这些种子户最多大概住到6年，他可能就会离开了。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希望把这些活动把它培养成社团化。那希望就是说，这个种子户他们引发整个社区相同的兴趣的人一起过来参与，它变成一个社团。那里面不论是哪一个成员退租，他都可以继续的经营下去。全台公办公营的青银共居的生活安怎？三峡北大社区为2017年起实施较无3档就停办，邦桥2023年开始实施较无1年，花莲干那半档。那台档的时间上久，也过嘛伫2024年结束。这个数字伫专家的眼中看来，台湾敢真正有办法解决孤老所产生的问题？台湾的困境是因为大家还没有抓到青银共居的核心意义啦哈。青银共居有时候也是修棒坡嘛哈，因为年轻人也很怕他到陌生的城市被人家欺负嘛，老人家也很害怕他独居嘛哈。这种修棒坡的模式在台湾确实是缺乏一个媒合机制哈。那我们都会建议说，比如说可以配合包租代管，好，或配合学校的一些机制，甚至是银行的以房养老这一块，甚至所谓的信托，有些长辈他可能有钱去信托，那他的一部分的费用就可以跟他的房子来做结合，或许都可以来做这样的执行。无论是青银共居，还是青银共创，目标拢是为了要建立适合
台湾食老了后的生活模式。进入老年，这是人生必然的阶段。超高龄社会，台湾面对高龄社畜在地老化的社会议题，唔但爱老有所依，还阁老龄安健。